拍醒我的梦，拍醒我一场好梦。好啊好啊，叫你唔通，伊偏偏拍醒我的梦。因为彼个人，这么久无来予我梦，思思念念，思思念念，心爱彼个人。心爱彼个人已经爱着别人，只有点在，只有点在梦中才是我的人。为何你爱着别人？心爱彼个人，心爱彼个人已经爱着别人，只有点在，只有点在梦中才是我的人。为何你爱着别人？谢老师，我嘛就赞赏这个王里长吼，你看到这样的美女里长，你既然拢一点啊小牛的感觉拢无，哦，都第十关，反正我都是要赢就对啊。这个里长比赛哦，就有点舍不得呢，因为他每次都会出现怪胎啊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真的没有怪胎不会去当里长的，你们自己说是不是？就是你们一定有一些。就是超乎正常人、平常人的那种热情，不然怎么做啊？然后明清，你今天呢、啊，就是为何你爱着别人啊？啊，这首歌好像给你一个完美的注解，因为这首歌其实这句是重点，但是它出现得很奇怪，它出现在一个突然要告白的一个结一个当头的时候，突然转个弯，把这句话突然吐出来，啊。为何你爱着别人？我终于知道，反正呢，被你服务过的人，绝对要继续被你服务，不然你会生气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啊，里长，就是好，我知道你很关心你的里民，我也知道你很就是关心人的时候都会很用力，啊，记得有时候要关心自己，啊，谢谢，谢谢老师。